痴男扮大人哥追女，制造假缘分挨告。偶像剧《我可能不会爱你》当中，深情的大人哥总在女主角脆弱无助时出现，两人巧妙的缘分让他最终抱得美人归。台中一名28岁陈姓男子，因为煞到卖保险的女业务员，竟也想效法大人哥。去年9月底，他偷偷跟到女业务员家楼下，在他机车置物箱下方安装 GPS 卫星定位器，想制造不期而遇的假缘分。之后陈男便透过手机持续掌控女业务员行踪，不过一直没机会英雄救美。2周后，女业务员因为置物箱关不紧送修，赫然发现定位器，愤而报警。台中地检署昨天依妨害秘密罪将陈男提起公诉，如果罪名成立，陈男最重可处3年有期徒刑。动新闻台中报道。